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丁丁。我们可以看到后面这些房子啊，这些房子都是一些小矮层，这里的话是他们的贫民窟。他们为什么这么造呢？因为他们人口不多啊，不像中国啊那么密集。中国的房子都是一层一层啊，都是一栋一栋高楼大厦，主要是这个问题吧。这一个基本上其他国家都是一样，看到没？全部都是这样的小矮层，他们就是空地多，没办法，人家人家有资本啊，人家有资本。